泰山乡有1/3的乡当时都在帮美泰尔做芭比娃娃，芭比娃娃真的在那个年代养活了很多贫穷的台湾家庭。感谢金主爸爸、钻石妈妈，谢谢你们。好了好了，大家不要再敲碗了，我们的会员制上线了，现在就加入会员，记得在网站上加入，避免被抽苹果税哦。Hello， 大家好，我是 Amy。 今年好莱坞票房真的有够烂，可是呢，芭比横空出世，拯救了全世界院线，简直就是创造奇迹。因为大家可能不知道，台湾就是让芭比娃娃称霸世界的最重要关键。在台湾供应链的支持下，芭比娃娃缔造它最辉煌的盛世。因为台湾好像真的很强运哦，芭比工厂外移到中国之后，就遭遇了一连串的厄运，直到这一任以色列 CEO 上任之后才起死回生。今天我们就要来跟你说说美泰尔 CEO 超精彩的经营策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订阅我们的会员频道哦，我们会有影视投资的专属会员影片，那我们可以来谈谈这个影视投资应该要如何做呢？今年好莱坞陷入危机，英雄大片全数扑街，闪电侠沙赞二惨遭滑铁卢，迪士尼推出的6部电影全数亏损，小黑美人鱼评价2级，印第安纳琼斯5可能会创下迪士尼史上最大的亏损记录。就连去年重新把观众带回电影院的英雄 Top Gun 2的阿汤哥，他在今年推出的 Mission Impossible 致命清算都遭到票房失灵，好莱坞就陷入了一片恐慌。难道串流 APP 和家庭剧院已经让人们永远不会进电影院看戏了吗？今年的好莱坞危机就好比是当年电视诞生、电影院线恐慌的翻版啊。结果呢，芭比横空出世，爆红卖破预期，瞬间就让全球院线吃下了一颗定心丸。芭比电影呢，上映3天就拿下今年北美最高的周末票房，还打破了今年最高单日票房纪录。戏院前线回报，观众还在抢票啊！这次芭比很有可能会挤进影史10大卖座电影。我们团队成员呢，在星期一的下午、星期二的白天呢，在台北院线看片，场场爆满，现场观众呢还抢购粉红色爆米花。啊，今年好莱坞大罢工，漫威英雄又失灵，华纳兄弟接连2部大片都扑空，没有想到最后是芭比拯救了电影工业。最搞笑的是，科幻偶像名导演诺兰所推出的奥本海默呢，他跟芭比电影的内容是天差地别。然而呢，电影院线大受振奋，全球影迷呢就玩起了芭本海默梗，所有奥本海默的海报都搞笑的冒出了一个芭比，芭比的海报呢也莫名跑出了原子弹之父本人，2部片的演员开心大玩芭本海默梗，还有美国戏院呢推出了芭本海默套票来吸客，行销梗真的玩不完呐！这波芭本海默的热潮呢，应该还要再延烧很久哦。讲电影最忌讳爆雷了，所以我们今天一定不会爆雷。不过呢，大家只要进电影院看片就知道我在说什么了。美泰尔这家公司呢，成立77年以来，它也曾经有过很多困难，本世纪呢更面临娃娃卖不动的问题。但是这一次电影芭比狂卖，重新诠释了芭比娃娃的时代意义，让老芭比在新时代也能重获小女孩、大女孩们的喜爱。事实上，芭比今年已经64岁了。一开始呢，是美泰尔公司的老板 Ruth Handler， 他发现呢，他的女儿 Barbara 并不喜欢这个大头娃娃 ，Barbara 只对大人形象可以换衣服的那种纸娃娃感到兴趣。而 Ruth 呢，那一年刚好出差到德国汉堡，他竟然在街头上看到一个叫做 Lily 的成人娃娃。Lily 并不是婴儿造型这种大头娃娃，他拥有这个成熟性感的童体。最早呢，他是德国小报一个漫画里面的女性角色，这个 Lily 呢，她就有点像是欲望城市里面的 Samantha。 譬如说呢， Lily 去算命的时候，她就会问算命师，你可不可以帮我算一下这个帅哥的电话呢？还有呢，当警察对 Lily 说，你不可以在海滩穿2件式比基尼，实在太裸露了，那 Lily 就回答她说，没问题哦，那现在我应该要脱掉哪一件呢？
这个漫画角色呢，在当年呢就跟 Samantha 一样红，一样受欢迎，特立独行，热爱调情，结果呢他就一炮而红。那连载漫画这个报社呢，他就做出了 Lily 娃娃。一开始呢，这个 Lily 娃娃是要卖给男人的恶搞小礼物，因为 Lily 非常呛辣，男人们根本就拿不住她，所以呢，你送 Lily 给男生呢就很好笑，就变成一个求她的方式。当时呢 ，Lily 是在书报摊啊、烟酒铺上出售，其实她的目标客群就是男人，她是一个男人之间用来开玩笑的小玩具，并不是什么很正经的产品。可是没想到 Ruth 呢，却在 Lily 身上看出了商机，她觉得太棒了，这完全就可以改成 Barbara 喜欢的玩具。于是呢 ，Ruth 就买下了三只 Lily， 一只送给了 Barbara， 另外两只呢就被他带回美泰尔在加州的总部进行逆向工程改造。当然啦，这已经是完全不同的产品概念。Lily 是漫画衍生出来的成人玩具，而 Barbie 呢是全新上市的陌生概念，一个全新的给儿童玩的玩具。所以呢，它的产品研发花了4年的时间，美泰尔最后呢终于在纽约的北美国际玩具展上推出了历史上第一只芭比，而当天的日期3月9号到今天都是官方认定的芭比生日。因为这个娃娃是为了 Barbara 而做的，所以呢它就取名叫做芭比。第一只芭比呢跟我们习惯看到的金发碧眼一身粉红的形象大不相同，初代的芭比呢它是穿着黑白相间的泳衣。芭比娃娃推出之后呢，瞬间引爆热潮，第一年就大卖30多万套，各种类型的芭比呢不断推陈出新，有空姐芭比、兽医芭比、美发师芭比。60多年来，芭比做过250多份工作，甚至呢就在阿姆斯壮登月成功的前4年，美泰尔就先推出了太空人芭比，抢先在阿姆斯壮之前就已经登上了月球。这在女性还没有办法在职场上跟男性平起平坐的时代，芭比应该算是女性太空人第一人了吧。因为芭比一直有很鲜明的职场角色，这可能呢也默默鼓励了很多小女孩去追求她们的人生梦想。就在芭比娃娃大爆卖的同时，美泰尔面临到一个问题，他面临到的问题跟现在半导体很像，他们的产能爆掉了，没有办法满足快速成长的需求。而1960年代，当时的台湾正在寻找战后的经济发展模式，联合国顾问团的孟森夫妇来到台湾调查，他们就把台湾非常适合加工出口经济模式的资讯呢带回给纽约，这就是加工贸易啊，也是服贸的一种。于是呢，台�湾就开启了壮观的30年，全地球上几乎各种产品都看得见 Made in Taiwan 的标签，这个辉煌的30年。而美泰尔呢，也是其中一家非常重要的厂商。1967年，美泰尔和台湾的华夏海湾集团，就是那个股票代号1305，讲到二线塑化厂的时候，大家会想到的那个华夏。美泰尔呢就跟华夏合资成立了美宁公司，专做芭比娃娃。当时台湾政府非常重视这个案子，把美宁公司呢当作示范工厂，因为这个案子对台湾真的太重要了，只要这个生意能做得好，台湾就能吸引更多外资前来设厂，那台湾因那呢大家都有饭吃了。芭比娃娃在台湾大获成功，当时的中央日报上面说呢，美泰尔在台湾投资了30万美元，可是呢台湾一个月就出口40万美元的玩具哦。美宁公司在全盛时期的时候员工高达3000人，而且呢有部分零件还外包给家庭工厂，当时真的是一家一工厂，妈妈带着孩子在客厅就拼接起小零件，做好了以后就送到工厂去组装。当时呢，美宁工厂位在这个现在新北市的泰山区，当时是台北县泰山乡。
泰山乡有三分之一个乡当时都在帮美泰尔做芭比娃娃，大约每个月有8000人都要跟美泰尔领薪水。芭比娃娃真的在那个年代养活了很多贫穷的台湾家庭，当时全世界每2个芭比娃娃就有1个是台湾出品的，一天台湾要生产20000只芭比，20多年下来台湾总共生产了1亿到2亿只芭比娃娃这么多。后来台湾的生活水准提高啊，薪资就变得太高了，而中国呢又实施了改革开放政策，美宁公司呢只好在1987年选择关闭了开了20年的泰山厂，把产线移往中国。现在在新北市泰山区还有美宁街哦，这条街呢就是以前芭比工厂所在的地方，而泰山呢到现在都还有娃娃产业文化馆，就是为了纪念这一段芭比娃娃养大台湾人的日子。谢谢美泰尔，谢谢芭比娃娃。芭比娃娃的外观看起来似乎永远璀璨耀眼，但事实上风靡全球的粉红女神曾经数度陷入危机。其实在芭比刚刚推出的60年代呢，早就有批评声浪了，他们认为呢小女孩们玩这种成熟女体形象的玩具很不健康，女性的身体呢被物化当成玩物。在80年代呢，这个女性主义和种族多元文化崛起，那芭比更是成为批判理论攻击的众矢之的。因为芭比实在太西方主流审美了，即使美泰尔曾经推出过非裔族群和拉丁族群的芭比，但是批判者永远都会说，我们都知道哪一只才是真正的芭比了，就是那一只金发蓝眼睛，看起来很像好莱坞女神，像美国小姐，甚至像是玩伴女郎的那一只。批判芭比成为了当代批判理论的主流。1997年，红透半边天的阿垮水叮当乐团发表了大家耳熟能详的《Barbie Girl》这首歌。但是如果你有仔细听过这首歌的歌词，你看过这首歌的 MV 的话，你就知道这首歌其实是一个侮辱芭比的歌。芭比娃娃在里面呢，就是一个金发碧眼的白痴蠢货。美泰尔的董事会听到了这条歌，非常不能接受，他们愤怒开告水叮当。结果法院当然是驳回啊，美国是言论自由的国家 ，OK， 你越要告别人，别人就越要呛你。结果呢，搞到最后，各种影视音乐作品里面恶搞芭比呢，就成了很酷的政治正确的主流事情。譬如说呢，美国流行歌手 Ava Max 呢，他就直接改编 Barbie Girl 变成 Not Your Barbie Girl。大喊我不是你的芭比，宣告女性是独立自主的。而在这首歌里面呢，芭比完全就变成贬义词，芭比变成男性附庸的意思了。政治正确当道，芭比的存在呢就越来越不兼容于当代女性思潮，而芭比的销售量竟然就从1997年开始不断的下滑。过去美泰尔集团的芭比销售量占一半的业绩，但是现在呢只剩下10几个百分点，这也严重的打击了美泰尔的股价。在1998年，美泰尔的股价还有40多美元，但是后来呢却跌到了10几块美元。一直到2012年，美泰尔买下了有建筑师巴布、汤马士小火车、小企鹅拼谷这些呢儿童超爱角色的 Hit Entertainment 公司呢被美泰尔买下之后呢，而且隔年呢，美泰尔在2013年的精灵高中产品线竟然爆红大卖，这就给了美泰尔一丝希望。他们觉得呢，娃娃复活了，他们可以重新靠卖娃娃产品重新站上巅峰。然而事与愿违，并购公司根本就没有那么简单，你需要重新规划你的产品策略，而且你的人事问题也是大麻烦。两家公司要如何携手合作，这是并购里面最困难的事情。加上隔年呢，精灵高中后继无力，美泰尔竟然在2014到2015年连续出现销售衰退，而且芭比还是衰退的主力。
美泰尔的股价呢就再一次电梯向下，而且最惨的时候呢还出现了个位数的股价。四年之内他们换了三任 CEO， 任谁看了都觉得这家公司没有救了。美泰尔的董事会呢甚至一度考虑要卖掉公司引进新的股东，他们差点就要放弃这家公司了。直到2018年救世主出现。2018年，绝望的美泰尔启用了以色列籍 CEO Ynon Kreis，他曾经任职福斯电视的欧洲儿童频道，他也曾经待过 Maker Studios， 这家公司后来卖给了迪士尼，变成了 Disney Digital Channel。那 Ynon Kreis 的专长呢就是影视内容，美泰尔想要转型影视授权的企图心呢已经非常明显了。而这一位 Ynon Kreis 呢，他真的是有两把刷子，他一上任就做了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呢是他说他不会放弃实体零售的，他会持续开拓新玩具。因为现在呢股市分析师最爱讲的概念就是下一代的儿童会在一个 non-toy entertainment 的环境下长大，小孩子现在都玩数位游戏啊、虚拟偶像，他们已经不玩实体玩具了。但是 Ynon Kreis 他就说呢，所有的孩子他们都要抱娃娃睡觉的，这是孩子们的天性，大家不要太迷信那种太夸张的说法了。那因为 Ynon Kreis 呢他跟迪士尼的关系很好，他还拿回了一度被其他公司夺走的迪士尼公主的产品授权，这让美泰尔士气大振。他们还顺势推出了各种时尚联名娃娃，就连韩国天团 BTS 他们都有自己的联名芭比哦。这就使得2012年芭比的销售量重新创下了历史新高，达到了破纪录的15亿美元。果然不放弃实体市场是有它的道理的。而第二件 Ynon Kreis 做的事情呢就是大量投资影视版权产品，就包括这次轰动世界的电影芭比。这次电影芭比的票房爆冲， Ynon Kreis 呢突然就变成财经媒体的宠儿，所有财经媒体都急着邀请他上节目。他在上节目的时候呢说了一段我印象非常深刻的话，他说呢他们一开始制作这部电影就不是为了要拍一部电影，他们是想要创造一个文化现象，要创造一个 cultural event， 他要让这部电影变成一个议题，人人都去讨论电影的核心主题，也就是芭比所遇到的生命困境。而且呢他说呢他们要让整个地球的人都知道现在芭比电影正在热映中，所以呢，美泰尔这一次跟超过100家大型企业推出了联名商品，超狂，到处都被芭比洗版。Zara 推出了20款芭比电影里的服装 ，Xbox 推出了粉红色的主机 ，Airbnb 可以帮你预订芭比屋，而 Google 的首页，你只要查芭比，一进首页就会喷出粉红色的烟火，连 Google 的字都变成了粉红色。而你一回家打开 TLC 旅游生活频道，里面也有打造芭比梦幻屋的比赛，到处都是芭比粉商品，有100多家企业付钱给美泰尔，他们愿意付钱制作联名商品，这一次大家真的都是拼了。 Ynon Kreis 说呢，他们拍电影不是为了要卖玩具，他们就是为了要建立起美泰尔的影视版权地位。这次呢借由电影芭比的上映呢，他们也培养出非常多懂影视的人才，他就希望呢这些人才在未来所有美泰尔的 IP 商品角色里面呢都要以创造文化现象的手法去打造产品或者去拍电影。他们并不是为了要推出一部芭比的电影而拍电影，他们是要让整个地球都为芭比燃烧，让芭比重新成为一个引领风潮的流行文化，重新成为女孩崇拜的女性角色。他们是以这样的心态在制定他们的策略。哇，我真的学到了一课。
InnoCrys 说呢，美泰尔在2021年就已经规划了14部电影的庞大计划，在芭比电影成功之后，他说还有 Uno， 还有拳击机器人大战，还有口袋玻璃等等原创 IP 电影呢，他要等待制作上架。而同时间呢，美泰尔也推出了海量的影音内容以及行动装置游戏，光是这个行动装置游戏 APP 呢，就帮美泰尔在去年2022年创造了接近2亿美元的收入哦。现在美泰尔手上的大把知名的角色等着被商业化，他们呢已经变成迪士尼之后最受各界期待的新版权库了。好吧，不瞒大家说，我看完电影以后已经小买一把美泰尔股票了，因为我也非常期待看一下这个 CEO 接下来还会做什么哦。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哦，我们会有这个会员专属的讲影视投资要怎么做的影片释出哦。喜欢我们的影片，请记得帮我们按赞，然后记得按订阅频道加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再见哦，拜拜。